爆烂的窑机。先照它的精华，看，直淌油啊！酱香口的羊蛋
学名叫羊宝宝，又叫羊的啊，蘸点秘制小料。这玩意太香了。有没有不敢吃这个的？我去，哇！今天吃个红烧的大牛排，看，
啊。好香啊，还热乎呢，哇，
老乡了。